我们刚才像 Android 有桌面的捷径跟应用程式之分，好，但是 Apple 几乎都是在它这个应用程式就都在桌面上，没有再分说我哪个是应用程式，哪个是这样。但是呢，接下来一个是，哎，你有没有看到底下这一排？我怎么翻页，它都在这里，最底下这一排。最底下这一排的用意就是，我们几乎非常常用的，我们就放在最底下，因为不会因为我翻到哪一页，还要在这边找老半天，可以吗？所以呢，比如说，来，我看一下哈，比如说那个什么，那个假设好，真的那个 Chrome， 假设我不常用了 ，Google 地图，哎，很常用，我想要换一下，那你就在这个，你看现在我是针对 Apple。在 Chrome 这里轻轻按一下，它开始在颤抖了。你要干嘛？你要把我删掉吗？好，它会有这样子啊。但是我们就是把它轻轻往上移，找一个位置先让它放好，好不好？先放好。我放在那，啊，底下是不是只剩下三项了？好，只剩下三项了。好，我再过来，大家都还很紧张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现在就把这个 Google Map 轻轻按着往下。放着，好，大家都还很紧张，好，那很紧张怎么办？按 Home 键，那个 iPhone 10没有 Home 键，你只要从底下往上滑就好了，可以吗？它就不抖了，然后你就整理好在底下了，可以吗？好，那 Android 也是一样哦，来 ，Android 是怎么样子呢？我来操作一次哈。来 ，Android 的话，有时候一排可以放到五个，好，啊，有的是放四个而已。比如说这个相片库，假设我常用到，一样，我就轻轻的点一下这个相片库，然后慢慢往下拉，看我要哪个位置。好 ，OK， 放了，好，等一下，所以我是不是就移下来了？我不要的，我就一样轻轻按着，再往上滑。放开，它就回来。所以放在底下的这一排不会因为你翻页而不见，所以通常下面这一排的通常是会放最常用的 app， 好不好？来操作一下。